果爹，我们今天要去哪里啊？然后回去检查，因为车子有异音啊，你会听到那种咔嗒咔嗒咔嗒的声音，就跟身体很痒一样。对，我们有包膜嘛，然后隔热纸，那定期也是要回去检查。那中间太忙就没有去。然后像是它的底盘啊、轮胎啊、胎压啊、刹车，那底盘上次有撞到鸟，真的是，而且我还不是在很快，就不知道为什么我在开的时候一个鸟就下来了，很难过。可后来鸟好像是没事啊，可是就还是心痛了一下，就觉得说有杀生这种感觉，让我很难过。另外后门有点难关，所以这个要去看。然后最近风雨很多嘛，看看这除油膜的状况，看能不能让我可以不用那么常开这个雨刷。所以我希望今天去就是可以一次把所有事情处理好。成为特斯拉小白3个月，也还蛮开心的。我必须说，就是整个开车起来的感觉是越来越喜欢这台车。我觉得油门上面的细腻啊，跟你平常开的时候这些软体升级带给你的这种爽感，以3C 用户来讲，我是第一次就是小白开特斯拉，就是开电车，我自己是真的还蛮满意。但是我们今天就是要回去我们先前做包膜跟做隔热纸，因为我们现在包膜隔热纸改装配件什么都在同个地方嘛，等于我们在特斯拉，我们一领车出来之后就直接开到那边去做所有的升级跟配件的东西。那其实好像包膜这种跟隔热纸这种东西，它是一段时间就要回去检查。那前阵子我们都在忙 iPhone 开箱，有点拖延到，然后刚好现在排一个时间出来，就顺便我们可以去做这些检查。那当然除了这些我们有动的地方，包膜啊或是隔热纸之外，然后还有底盘的检查，就看你可能高速公路有没有什么 K 到什么东西，然后轮胎胎压我现在好像有点偏低啦，纹路啊刹车什么，反正就整套就是一起在那边全部帮我们看一下。上礼拜就是雨很多嘛，然后你们知道特斯拉的雨刷就是乱跳，就是很有个性。对，上一集有讲过啦，就是看他想跳或看他想跳多快。我有时候雨大点，它可能就不跳，因为车子我当初拿来我也没有做除油膜什么，所以其实现在雨开始多了之后就有感，因为有的时候它要快不快，要慢不慢，我自己手动要去弄就有点麻烦。然后我看很多人他们都推荐说去除油膜，所以今天也顺便一起去问说，我可不可以一起处理这个部分。那其他一些小问题，像是我们本来当初在取车的时候啦。我记得我们右后方的副驾的那个门就有点难关，然后本来想说可能用久一点会不会把它有没有越来越稳，对，磨松一点，结果后来也没有，就是它我不知道是压力还是什么的问题，但我发现就是不止我啦，因为我们群组里面也有人讲到，都是其中一个门就是可能比较难关一点。通常这个东西就是可能是一些小问题，我想就是也顺便请他们也可以帮忙看一下。就这3个月用这台车有没有什么特别的问题？就是异音的问题。那我必须说，我本身对这些东西不是很敏感，因为我本来开的也是中古，也是比较旧的车，所以车上有一些声音我是基本上可以忽略。但特斯拉因为它电车太安静，平常也没有引擎声，然后这一代隔音做的特别好。那天就是我小孩坐在我副驾，我们去充电什么，然后他就说：“你为什么有那个咔嗒咔嗒的声音？”然后我那天也是开出去绕半个小时，然后也没看到到底是什么问题，所以请他今天回去帮我们看一下，因为还是很新的车嘛。那你说有时候组装品质什么，那这一代我觉得也是进步很多。通常有人这种东西可能就会先直接回原厂啦，但因为我自己有加装很多配件啊，然后也有做一些电改什么东西。那我觉得这些东西还是自己有动的东西先检查好啊，看是不是自己造成的，不然你回去也是造成别人麻烦。所以就顺便今天刚好要这些东西全部要一起做，就请他们一起帮我处理一下吧。今天大概留了半天快1天的时间啦，那就可以在一个地方处理完。OK。OK， 好啊，那我们现在就在做那个年度保养的部分，因为我们本来是要回来检查一些磨料嘛，然后其实也只有隔3个月，这个年度保养的一些东西，它就我们就趁这个时间顺便一起做，那我们就来讲我们今天做完的这些项目，然后碰到有什么问题，那大家以后如果要回来做检查的话，也可以注意这些地方。那首先就是包膜的检查的地方，因为其实大约你包完大概2个星期1个月之间就可以回来看了，因为它干了之后有些
边角要收的时候，它可以在干的时候拧回去，就更容易收。目前现在我的车状况其实都还不错，就一些那种小可能手把的地方啊，那些磨料再把它塞好。隔热纸的话，现在也完全没有问题，所以这个部分都检查好了。其他部分他们其实保养的包含的项目非常多哦，那像是底盘检查，有没有刮伤，有没有异音什么？因为上次有撞到鸟嘛，所以现在检查完之后确认是底盘整个都没有问题。那轮胎的检查、磨损的状况，然后碟盘啊、刹车皮的厚度啊，还有刹车油的检查。刚甚至在底盘他们会拆下来可以看到下支臂的球头，就非常多这些细项，他都会帮你做检查。而且它像是空调的测试，那进到车载系统里面的诊断、异味的检查、冷气的滤网啊、冷却水的填充，然后甚至雨刷水的更换，这些全部都包含在里面。那胎压，像我刚刚讲的，胎压稍微有点低，那这个也处理好了。OK， 那我们刚刚有提到，就是说，我觉得说右后门关闭的这个问题哦，那因为这个是本来出厂就有的，也没有去做任何的电动的更改嘛。那他们建议是说，我如果未来有想要装电吸门的话，那可能可以先回原厂确认这个部分，看他们有办法先做调整。那如果说他们那边有调整好之后，要再来做电吸门的更改，或者说没有办法调整的话，要再来做更改，他们觉得可能会往这个方向去建议。然后刚刚一个最大的问题就是异音的这个问题找到了，一开始比较担心说是不是它的组装品质什么的问题哦，那后来找到原来是我自己去买了一个架手机的支架，因为平常放在那边你手机放上去跟没有放上去的时候，它会有不同的问题。那他们刚去做检查都也找到说异音就从这个地方出来了，所以我们拿手机支架就把它拆下来就没有问题了。那其实我们群组也有人就是碰到类似的问题啦，可能都是自己加装的一些小配件。那有时候异音它是可能在车里面在循环在传的时候，你很难真的确认是哪个地方，所以很高兴刚好先过来，不然如果直接是去回原厂的话，被检查到这好像还蛮丢脸，是自己配件造成的。OK， 那我们刚刚有讲到这个玻璃油膜的地方哦，那其实他们现在就帮我做一个全车的水镀膜。那这个部分大家如果有需求的话，就因为现在下雨比较多嘛，想要它比较有好的拨水效果的话，那他们就是整组可以一起做。那我刚刚想说，我今天都要过来这边做半天，那基本上就都处理好了，没有问题。OK， 那再来的话，我们其实在现场有看到这个新的 3W 的配件，那就是新的脚踏垫，所有整个礼包组啊，还有里面的配件组。那我想下去看一下，就是如果我把这个东西装在车上的话，整体的感觉怎么样？然后还有对比先前我装过的这些脚踏垫，它的差异在哪里？那我想先去看看装起来的这个质感怎么样。因为 3W 的配件，我们自己群组也是很多人喜欢自己淘宝淘回来。那实体看的话，我自己先来看一下这个品质。那我喜欢它前备箱，它这边已经有留这个排水的开孔给你，所以你今天要装这个保护垫的话，然后你直接要把它当成就是冰柜啊，放冰块什么的话，你就不用再拿起来然后再排水。那摸起来也是非常的厚。好，那我觉得大家应该比较，我自己啦会比较在意，可能就是在它的这个脚踏垫的地方。那整体来讲的话是不错，然后这边的话有一个这种仿金属纹路的，底部的这个地毯的话，这个毯面的话是蛮有质感的。对，因为它是很厚，它有两个纹路可以选择，有一个就是像那种性能版的那种放射的那种纹路，然后一个就是这种素面。那看你想要比较瞎巴一点，还是想要这种比较低调一点的，就可以自己选择。然后另外就一个这个边条的这个饰板。那这边本来都是绒布嘛，大家应该知道，然后一直到这边都是绒布。3W 他们有这个整块从你脚侧边会到的地方，整条包过来，然后到后面这边也全都是有不同的包覆，而且它是非常的密合。然后这边的话有一个防止这个缝会掉进去的这个沟槽，那其实它沟槽有延伸过来到这边。所以你东西掉下来的话，你就不用怕，就塞到什么地方，这边就可以直接做清理。它后面你看，它也是从这边整个包覆，所以像我家的宠物有狗嘛，你就踩上来的时候，就直接这样踏上来，不用怕说会脏掉，或者说你的清洁的话，可能要擦拭的话，对比擦拭绒布的话，这个可能会再更好清一点。当然后面也一样是有地毯嘛，那这个毯面也是有不一样的性能版那种放射整个前后可以对在一起，或者你要找这种素面板的话，然后我看一下后面。那首先你可以看到这个椅背后面的这个，但是我先前是还没有装，每一块这样上去的。那如果你今天是要把它摊平放比较大、比较长的东西，像我上次要载一个大箱子回家的时候，这边就会直接做到保护，然后你不用怕去刮到它本身背后的绒布。那它是分成3块的这样做。那另外的话，这边这一块，这片蛮厚的，蛮厚的，你可以看到它的重量，而且我喜欢它底部这边都有这个针啊，而且有这个方格。那这个是好处，就是它平常不会再滑动。然后这边有做这一条，如果你要拉起来的时候，就直接这样，或者是你今天可以直接看一下，因为它这个纹路就直接这样拉起来，你可以看到它的底部
这边一样有他们这个礼包里面。然后另外一个我觉得大重点可能就是在它的后行李箱的这边的保护。那这边的话，就是你常常拿东西进出啊，你看我今天即使这个东西我是放下来的，搬进搬出在摩擦的时候，这边你就不会怕去摩擦到本来底部的材质。然后这边整个是有塞进来的，它整块这边是把它塞到里面。所以密合度什么都非常的好，所以这个就是为什么大家就蛮多人喜欢他们品牌的东西。那对比现在你可能在淘宝上面看，然后你要集运啊，然后回来啊，有时候可能碰到可能哪一个礼包里面的配件尺寸不合，那你又不能单一去换，或者说这么大的东西怎么寄回去？那现在这些东西都是直接在台湾让他们进来，然后你售后会有人处理。最厉害的点就是你来这边，如果你跟他们订的话，你过来这边会有人帮你装。那不要以为这些东西装起来很简单，它不是困难装的东西。但是你一个一个把它装好，装到很吻合的话，也是会满身大汗。那我上次自己装的时候，其实就是我现在回来看对比他们装的，其实那个密合度就有差。所以，自己装如果技术不够好，像我一样的话，还是装的会有点不太对位。那另外这个礼包里面还有一些其他的配件，像车里面的这些置物盒啊，什么有的没，然后前面的防冲网这些整个都会包含在里面。那让我们的观众有一个最独家的优惠，只有在我们这边可以买得到。如果有需求的人啊，我们就把它放在下面，大家再去参考。应该大致上今天就这样，那总共3-4个小时，然后看我今天什么东西都全部都处理好，真的是非常方便。刚离开大概4点左右，然后其实你看我们算11点到。然后我们中间还有拍摄，还有吃饭，做完所有的保养、检查、配件挑选什么这些，都用3个小时内应该就可以完成嘛。如果我们不吃饭、不拍摄，只是单纯来保养的话，2-3个小时就完成。我有想到远一点啦，那就是说，你如果所有服务或是买什么都到不一样的地方，然后保养什么到不一样的地方，那当然我觉得每个人时间可以去安排都可以。今天势必你不可能抓太准，说我今天去第一个场玩，他就几个小时内可以帮我完成，我再排第二个。那就算你可以，那别人的场也要刚好那一天有一样的时间可以帮你排好，你才可以这样去算得很精准。但是就是多了一些麻烦。但这个我觉得今天就很简单，我觉得一个地方嘛，反正。我任何东西，我觉得可能有问题或没有问题，或想要做什么的检查，就是去找他们就对了，还帮我镀膜。像对我们而言，当然就是更多一层的一个产值，就是我们还可以去拍片。但你今天不要去拍片的话，可能2个小时、3个小时就结束。所以我觉得这个是我当初有算到，说我以后要省时间、最高 CP 值的这个做法，所以还蛮满意。然后另外一个我很开心就是异音的问题原来只是一个小配件，我本来一直以为是这个前盖的问题，就是前面这个布盖的上面的问题，因为感觉是从里面传出来。那我们群组里面也有人讲，他也是装了什么，然后他就是有一个回音从冷气孔里面进来，然后后来也是找到好像也是他的一个配件，所以算是一个最好的一个解法。原来是我自己的配件换一个这样就好。脚踏垫我们现在就是整个装上去了，因为上次我们其实有试装一段时间，今天就是整套就是换上来这样子。那再有在更长期的这个心得，我们可以再持续跟大家分享。那其实我们群组里面很多比我很多资深的这些前辈啦，那我自己也是小白啦，所以大家可以去加入我们的群组。然后如果你也想买特斯拉的话，那我们的这个 QR code 的折扣码也可以让你折8000嘛，对不对？有现货车的，好像新 Y 我不知道有没有，但如果你们可以去问一看。那你可以用我们的这个 QR code 折扣码可以去折车。服务的话，我就蛮推荐，真的，我自己也是过来这个 Space T Lab， 然后这个体验，然后跟省时间的这个部分，我觉得大家去思考进去的话，就觉得真的还蛮划算。OK， 那我们今天这个回娘家3个月的这个体验就先到这边。那大家有什么想法的话，欢迎大家一起来聊，进来我们的群组或者在下面的留言区留言，大家一起来讨论都 OK。好，那今天先到这边，我是William，我们下面见，拜。